在说誓词之前，我想先谢谢过去的自己，谢谢我在感情上受过伤害之后，还能继续勇敢地相信未来会遇到属于我的缘分。那那个缘分就是你。我们在圣诞节认识了彼此，隔了3个月再相见。原本一起规划要走3天2夜的旅程，演变成携手走一辈子的你和我。是2年前，就是刚刚嘉轩说到我自己一个人去美国，是为了看 NBA， OK， 圆梦之旅，就自己一个去，然后没想到这样圆梦之旅也让我相识了，就是要跟我共度下半辈子的对象就是你，谢嘉轩。那之后你回到台湾，那我继续在马尼拉工作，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回台湾常住，然后才有机会跟你相处，进而交往。我想这是在疫情之下，就是唯一可以庆幸的美好。这世界上最幸福的事，就是被自己喜欢的人疼爱着。我想告诉你，我喜欢你，喜欢你的善良，喜欢你的孝顺，喜欢你的乐观，更喜欢你长得很帅。在未来的每一天，我都想跟你一起度过。老公，我爱你，永远。在你身上我看到无私的爱，就是其实自己很怀疑自己是否还能够找到一个对象可以很用心爱我的儿子，谢谢你。这段旅程虽然障碍重重，但是谢谢你没有离开，很用心的陪伴我们才走到今天。在这未来还有很多未知的困难，相信有你的相伴，我们可以一起携手共度余生，谢谢你。最后，相信有你，未来只会更好。那最后再跟你说声谢谢你，愿意嫁给我，谢嘉轩，我爱你。I'm gonna chase. You're something out of a dream.